我今天介绍这个的打坑啊！我是要打个反坑，这个反坑呢，你看我这个反坑打出来的，刚才是40到50只用了4分钟的时间，啊。原来我打一边反坑呢，打2边的是要一个半小时90分钟，一边要45分钟，所以讲这个效率就提高很快的。我是何是做到这个提高这效率的呢？我就是用了2个工具啊，一个呢就是这个圆状的，我现在是要打40乘以100的坑，40乘以100的坑，所以我是40的重的啊，所以我在两边转个2个圆状的出来，然后再把那个一下就把它错过到以后呢，然后的话呢，再用这个反的呢打到边的，是这样打到边的啊，打4边，这个反出呢，打这个黑影打啊，一下就出来了，把4边打了以后呢，然后再打中间的话就用锉刀呢，3下5除2下就搞定了。所以讲我最后呢，我觉得这个方法呢，这是最快的，最快的。我原来打一个盾的呢是90分钟，用这个方法打一个盾呢，估计就半个小时以内呢可以完成1/3的时间啊，1/3的时间可以节约这个2/3的效率的啊，非常效率的，非常值得的个，非常值得的啊。但是呢，就是我先头呢是用那个从马自达的不是马自达是马自达的那个成绩转啊，把我的转台的转盘连着啊，它力太大了啊，我现在要换这国产电转啊，我那2个转的我拿过来看。对，这2个转的，可能2个转2个这个夹子它把它转到，它把它断过的，那力太大了，转到正好它断过的，我把那个转过的呢，它那个头呢还不还出来，我用那个砂轮机呢把它磨高的，再把它拉得出来啊。不磨的话呢，用扳手去拧啊，死拧不出来，它可能中间呢可能是产生那个气压还是这个焊点的啊，搞不清楚，反正就是死拧不下来，最后用那个锯子把它锯开的啊。所以讲那个转的力太大的也不好啊，把它那个棍子都扭动了，把它脖子扭动了，蛮厉害了，蛮厉害的转的啊。所以讲我现在用这个方法做的，最快的啊。我还剩下好几根的，都要打的啊。所以我下面呢都采用这种方法，采用这个圆锯，再就这个翻错啊。当然还要一把普通的那个锉刀一样啊。普通的锉刀一样啊，这3个东西就够了，可是发现这是最快的啊，最效率化的啊，好的，现在呢，我就准备掐中盘了啊，快10点了，然后的话呢，就那个剩下的呢，就继续做啊，争取尽快把它做好，啊，因为那只小鸡的话呢，它现在这个屋子呢，实在是这个太小了啊，不自在啊，要给它做大点么子呢，它才那个压力没得那大嘛，啊。今天技术开灶，这是要开个反灶，开反灶呢。今天呢找到更好的方法了，么子方法呢？就是这个圆转加这个反锉，啊，这是发现这个非常效率啊，我今天试着开了一灶，开到背面已经开好了，它这个时间的话，比原来那种方法呢，可以缩短要缩短可能差不多30%的时间啊。具体做法呢就是先我开40，我现在是开要40乘以100的反灶啊，
所以我用的可是40的这个中豆，41、42都可以啊，40的中豆。先把这两边呢把它种好，种过以后呢，然后就用这个锉刀啊，把你这个种法的呢就可以很快的打出来啊，很快的打出来，你看，敲就敲出来了啊，可以敲就敲出来了啊。好，敲出来以后呢，这个边上呢，就用这个翻锉啊，这个翻锉呢，原来我是准备买的呢，做这个把它种出来的，结果种出来呢，反正种得很不好用，但是用这个手敲呢还是可以的。你看翻锉的话呢，它就敲这个边呢，你看一敲，把它一拽下去，然后再一敲，它把这边出来，啊。你看，可以敲就出来了啊！看过一遍的话呢，它就通过了啊，这个翻出就通过了啊。然后再继续过一遍啊。如果不好搞的话呢，就再搞个锉头来顶一下，它就出来了，可以啊。这边也全个到这个翻锉。你看这个翻的话呢，翻的话呢是很难错掉，两边要错，但是用这脚呢一次就成型啊。这个翻锉呢确实蛮好，蛮好。原来我买的后悔了，反正做上用不得。但是可以用手打的话，呢，哇是蛮好的啊，还是有用的。你看可以搓，翻的就出来个啊。翻的出来个。好，这边又全个了啊，这边全个了。好，这边也全个了啊，这边全个了。现在这个圆出来了，四边的翻的出来个了啊，然后就是中看，中看呢就很容易的，中看的话呢，只要把这个锉带，随便搞两下，它就出来了啊。因为这个东西，因为中看都是寻到温了的啊，这些中看是空的。
水感就是很匀出来的啊，整看。好的，这个坑呢就差不多已经种好了，已经种好了啊，种好了。再修下边，修下边啊。你看，这个就是40×100的坑啊。40乘80，乘80，不是100啊，看错了。原我的是连轨放得进就可以。你看，横序的放得进啊，没问题的啊，没问题。这是100的，这是100的，对面是80的啊，没讲错，100的。因为这进去放盐的啊，OK，这就好了啊。这就这个方法呢，